继续听到西蒙老师来做协议按摩养生啊，我哋术前咧做一個預備動作啊，預備動作都做個40公分高嘅等嘅方啊，我哋雙手啊準測啊，讓主管調節啊，兩手都手心向下啊，看個抬腿小腿有個保持90度哈，安尼唔會影響我哋血液循環啊，個按摩哈。按摩2枚哈，就我哋叫做19到24次連續嘅哈，體力就按摩2枚哈，我哋用嘅大拇指哈，按着食指底下嘅眉毛哈，眉毛呀一個攢竹穴哈，一個攢竹穴啊，眉頭這邊攢竹穴啊，這一個穴道，然後這邊也有7經8脈的穴道啊，那我們就用這個。拇指第一節，往左右滑，你在滑的時間呢，假使有個會痛，有痛的感覺，你都停下來，做旋轉動作，重要部分的穴道，熱量加深，你可以通達，1、2、3、4、5、6、7、8。9、10，你可以繼續做到36次，過來都眼部眼部有分當方同腳眼部要有一個穴道，睛明穴睛明穴都膀胱經的第一個穴道各種也好，可以先用按摩一下，然後呢，也是用這個拇指扣壓這個食指然後在眼眶上面眼眶順着眼眶這樣左右滑動同樣假設喺度有個地方會痛你都停喺啲嘅旋轉要按摩一個穴道一直到嘅疼痛緩解繼續有個睛明穴你可以用一個指節做旋轉要幾好要假設你眼珠或模看唔係幾清楚嘅時間，都可以按摩一個所在1、2、3、4、5、6、7、8、9、10繼續佢做36次過來我哋做下眼瞼這裡對1、2、3一直要畫到這個目珠目珠嘅目珠眉4、5、6、7、8一直到這邊那這個眼睛按摩呢，可以眼袋慢慢消除眼袋。還有魚尾紋這對我們保養臉部保養也是很重要是鼻側鼻孔的亮片同樣用一個拇指三根都要睛明穴向下滑動1、2、3、4、5、6、7、8、9、10可以繼續做到36次你不是有做一個鼻側嘅按摩看你嘅鼻子會痛鼻子會痛咧同嗅覺有關係嗅覺關係嗰時有個鼻子不通咧，對你嘅鼻竇嘅循環微循環不好就是氣不足這個血就不足那這樣就容易鼻塞、鼻子過敏然後我們再做迎香迎香在這個鼻翼的兩旁你這樣先按它會有一點痛的感覺那就是按對地方完了用一片那個數字拇指然後呢按摩1、3、4、5、6、7、8、
9、10啊，继续做36次啊，有数片，同样也个位置啊，1、2、3、4、5、6、7、8、9、10啊，也可以同时哈，两组数来做1、2、3、4、5、6、7、8、9、10。接下來我哋做第22次哈，有做過嘅哈，做23次嘅摩西臉部啊，摩西臉部就將我哋洗面哈，洗面嘅動作啊，我哋用嘅手術裝啊，特別我哋嘅面部啊向東方哦，係嚟用洗面用嘅啊，將我哋面部嘅肌肉哈、皮膚。通通做一个按摩啊，由下巴往上啊，这样我们做36次啊，这样我们可以让我们脸部的细胞啊，还有皮肤这些都是可以接受到很多的血液的循环补给。好，那我们再来做24次哈。按摩缺盆哈，都提我哋個所在哈，個手骨嘅中間呀，睇下凹進去嘅地方哈，我哋用食指、中指進按摩，可以旋轉哈，旋轉，然後也可以按壓，可以旋轉按壓，咁樣哈，36次，1、2、3、4、5、6、7、8、9、10哈，繼續做36次啊，用溫數哈，用食指、中指兩個地方啊，1、2、3、4、5、6、7、8、9、10哈，兩個缺盆的地方呢，可以都喺50肩啊，肩頸痠痛哈，兩個都可以緩解。也個胃經哈，缺盆係胃經的穴道啊，兩片哈可以繼續36次的按摩也個我哋從19次哈，按摩兩眉哈，個呼吸一下兩眉從中間哈往外面，然後眼睛一樣，我們用這個拇指的第一指節。然後往外畫還有底下這個也是我們眼睛的按摩可以一直到這個眼睛這邊經過我們這個眼袋，還有我們的魚尾紋這個都會緩解消除再來我們用這個也是拇指的第一指節我們做按摩鼻側由這個3根鼻子的最上面往下滑動，1、2、3、4、5、6、7、8、9、10最少做36次嗰個迎香都有個地方旋轉嗰個摩西臉部這種洗面用的洗面的動作嗰個缺盆都有個所在用個手指用按摩我哋做一個6次連續以後呢，我哋做一個手工調息3到6次做大家做得幾好健美都多樣謝謝。